golden light ends the day. Peaceful sky softly play. 准备出门。Congratulations! Happy birthday to you! 待会准备出门吃饭。拉得太长了，要下去了。是个辣椒吧？哦。你拿那个三个那个，可以任选3个。我点这个，number 1 number 2。3号是你看吗？3号好高啊！可以啊。表多。运动后要喝乳清，还有1根香蕉。我用保鲜膜这样子包着，已经是从礼拜1包到现在，2、3，2天，2天还是没有什么过手的感觉，很好。所以用保鲜膜包是最有效的。今天 K 先生买了Good Donut， 哇！现在
吃原味的。好好吃哦。它内馅是爆开的内馅，超级满的。然后一咬下去的话，那个内馅冲出来，融合在你的嘴巴里面，然后外面有很多的糖粉。它看起来是炸过的甜甜圈。但那个甜甜圈的话不会很油腻，很像面包的皮，不是那种一般的炸甜甜圈的那种感觉。然后内馅的话就是很像你有没有吃过那个泡芙里面的卡士达酱的感觉，这种要冰过会更好吃。另外一个是开心果，然后上面是开心果的，很像慕斯吗？就是它的内馅已经爆出来了，你看，然后外面全部都是糖霜，然后那个糖霜就是一点甜甜的，不会让你觉得很腻、很厚重的感觉。它真的粉很细、很细致，所以你吃起来就不会觉得说好像有那种很粗的颗粒，然后搭配里面的那个内馅的话，真的很好吃哎。不知道开心果的味道如何？开心果味道超香的，很浓。开心果的味道不会很死甜，比较不一样就是它的那个外皮就是像面包，然后里面的内馅就是真的是泡芙的那种很水润的口感。这个冰过的话一定更好吃。很好吃啊！那个日本的很有名那一间那种 Donuts 的差别是，我觉得 Donuts 我那时候在日本吃的时候，就觉得它比较油腻，然后可能就是因为炸的时候可能用的比较多油，或是它粒油没有滴得很干，所以你就会觉得蛮油腻的。但它的内馅是好吃，可是吃完之后你就觉得整口都是有那种油的那种有点油的味道。我个人是觉得吃过一次就好，但像这种我会比较喜欢。